沉默，坐在路边唱寂寞，夜光下灵魂在搜索，怎么去爱，怎么去生活，枯萎的花又掉了几朵，又掉了几朵，叫傻瓜的男人哭着看着什么情况，搞什么鬼，你往楼下看看就知道了。把爱情当作斗争，没有欲望的人，这也太浪漫了吧，这是挺搞笑的，模糊不清的眼泪才不枉浪费此生。李姐，别看了，别看了，坐在路边唱寂寞，夜光下灵魂在搜索，怎么去爱，怎么去生活，枯萎的花又掉了几朵。好看吗？好看，好看，好看，好看。叫傻瓜的男人，要哭着看着青春，踩着心底的伤痕，把爱情当作斗争，没有欲望的人就没有热情分身，模糊不清的眼泪才不枉浪费此生。嗯，干嘛去？什么干嘛去？下班了。这么着急干嘛呀？我要去为我的下一个追求计划做准备了，我一定要让吴迪明明白白的知道我对他的心意。走了。让他知道心意。哎，你看，吴迪，就是他又来了，还真是，挺执着，是不是上次那男的呀？啊，你这什么意思？这个，就是字面上的意思呀。我懒得理你，请你不要再白费功夫了。被拒绝了。